高龄化社会除了需要中介资源，这家属照顾时代心理负担，或者是面对死亡的心情，拢需要重视的。这家机关成港文教基金会邀请艺术家用这个基地来举办展览，希望用较轻松的内容，让大家感受到这场生命教育的意义。 各种生活用品，一世界依家拢是病倒的顶面，阁有陪伴病人家属的各种心声。艺术家甲进前照顾病人的经验，用这种艺术的方式来布置，要让人知影厝内人照顾病人的时阵，因的生活甲心理的变化。正讲伫那靠陪病有一种驻村的感觉呀，但是较无共的，我毋是伫艺术村驻村，是甲厝人。 跟家人一起驻村的感觉呀。艺术家表示，这场合作大家拢来看厉害的展览，重点是人甲社会长照议题，亲像用保健食品扛的壁，就是要来表达甲保健食品当食品者的经验，拢是要互看的人会当了解照顾者的感受。我觉得这个艺术蛮疯狂的，可是它又有那种，就是会让我感觉出来他想要表达的意思，就很神奇。上面全部都苍蝇的那个船，为什么？ 因为我认为那个作品很特别，看到就想到家己的命，家己的生活，希望家己哩未食药进前，会使好好整理家己的物件，互家己的生活会使伫健康、快乐的状态。这场展览为5月13开始到7月初6，伫新港文化馆内展出。新港文教基金会表示，即马是高龄化的社会，希望透过这场真特别的展览，会当互大家更加理解病人甲陪伴照顾的家属因心内的想法甲负担。记者林慧婷，家己报道。